那么还有一支表现非常出色的队伍就是 Peril， 因为 Peril 在这次比赛之前，他在春季赛的积分是只有第八名的一个积分，所以这个积分说老实话，在整个夏季赛的积分赛制里面，他会相对来说权重会比较低。是的，这次 Peril 之前我们也是算过，他可能需要相对苛刻的名次才能够获得最后的名额，但是他们确实做到了。虽然和冠军是失之交臂比较可惜，但是我认为 Peril 在这次夏季赛让我们看到了他的一些成长。是的，尤其是他这一次夏季赛是唯一没有打突围赛的一支队伍，对，所以已经是一个很大的进步了，也是期待年底这个 PTC 的表现。是的，剩下的还有一些其他的对，我们也是要等待一下这个积分的计算啊，而且还有单项数据。对，还有单项数据。这一次的话，我们要看什么？战神榜。战神榜。还有 MVP。战神榜的话，大概率就应该是XLEV 的选手。确实，这次因为他之前多次联赛都是和这个战神的位置失之交臂、所以他当时有个外号叫杀人图。是的。但这一次，终于可以把这个文字给圆满了，断层领先。这也是充分说明了，就是说一个选手很多时候个人荣誉也是跟团队荣誉是挂钩的。是的，团队好起来，其实大家的数据都会上来嘛。对，大家都在成长。其实反正这一次比赛也是让我们看到各支队伍的一个成长。联赛战神出来了，恭喜 Peril X Left 获得本次2023绝地求生冠军联赛夏季赛的联赛战神，153个淘汰，26966点伤害，杀人王。不容易啊。是的，不容易。时至今日，仍然是有一些这个网友在质疑 XLEV 的选手的线下赛能力。这一场比赛，这次联赛，我觉得应该是毋庸置疑，毋庸置疑了。用实力证明了自己啊。看一下我们的积分榜。是的，第一名石七267分，第二名天霸是拿到240分，佩尔是拿到了235分，然后声音兴隆233分。你看这个只有两分的分差，而且两支队伍都是在最后决赛圈出现的。是的，佩尔最后确实打出了奇迹啊。是的，可以看到他们这个 PGC 的积分。是的，前七的队伍，就是石七、天霸、4AM、New Happy、